你把那个会给你喷贴膜水嘛，哈，贴膜水你把它喷了，适当的喷，你不要这样喷太近的喷，也不要这么不要太远喷，当然就大概30公分吧，有没有？你可以喷，它就会附着在上面，然后继续在你的我给那个你收到的那个样品上面喷一点水，一个贴着，然后我先把它附着上去，啊，附着上去，哈，已经放到这样子了，对。好，放到相安位置了。你只是要现在让它确定的位置对不对？有没有错？你现在确定没问题的话，你大概就是你当然还是要喷水，一样30公分的距离左右喷一下。然后呢，拿上你的拨板，把水刮出来。刮的时候从内刮向外，好，不要你刮这边然后再又刮这边，不要哈，你要刮内向外，好，上下。其实你会发现这么简单，确实也一点都没有夸张啊。然后这个膜多的话，就往里面塞就没问题了。好，你看是不是已经完成了？你只要会喷水，因为它不需要你来烘烤它，已经完成了，产品已经好了，就这么简单，真的不夸张，小朋友都会贴。